国际最新消息，白俄罗斯国防部周四表示，乌克兰一枚 S-300 防空飞弹掉落在白俄罗斯境内，还立刻召见乌克兰驻白俄罗斯大使表示抗议，并且要求给个交代。我们先来看当地的画面，草地上留下飞弹残骸，白俄罗斯宣称这枚初步研判就是乌克兰 S-300 的防空飞弹，也是被白俄罗斯防空部队击落的空中目标物。然而乌克兰声明反驳，怀疑是俄罗斯刻意实施假的假旗行动，要把责任怪在乌克兰身上。同一时间，俄罗斯在乌克兰持续发动空袭，光是基辅就有3人死亡、7人受伤，还有40%地区无电可用，利维夫更是有90%民众处于黑暗当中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